公主，你误会了。公主听我。赚大片，小将将军啊，水下边心灵妥妥。我所要讲的话是讲到这为止，你听唔听是受在你一念心间。听着你会当害到大姐公主，也是甲活了倒转啊！你想要放伊走？贵宾副元帅，我将这事要劝导伊收兵立义。收兵？收什么兵？咱若无拍败，都要将遐团兵反将全部甲杀死！哈！你口劝伊收兵，我你这什么意思？你讲这是什么意思？为元帅，你千万唔通动咯！有啥物代志，你就听四仙翁将话讲完啊！哼！四仙翁，你有啥物话，你就尽管讲就是。元帅。边关白色左右，无所患兵是边疆，暗梦动了相思调，激烈表演，激烈表演真无用。本岁文言心开朗，世良般乱分不动，愿意
是我大真公主正式来听四品贵的话信。父万岁，我将唔敢讲伊会听我的话去做，只是以代志来劝导伊，希望伊打动着伊的心啊。四贤翁，你讲起真有道理。一切代志本随自然的处理，只要无理事，你退下去。多谢万岁。你免替你家己伫遐找理由，假设你是看介意着大真公主的美貌，唔敢抬。若是用本事抓到证据，绝对免饶你。出这四片句了后，一直闷闷不乐，是毋是有啥物心事？当然，迄一天，我读这四片，拜见的人是啥物人，愿必你也知影。哦，原来你是为着这件代志伫咧烦恼。胜败乃是兵家常事，你何必将代志放在心肝头呢？我败在四片鬼的手头，我无感觉为难，伊的武力，可是比我较好，我耿耿于怀时。伊甲我讲的坏话，是甲你讲什么话？伊讲战火连天，受苦的是两国无辜的百姓。伊确实有仁义之心，所以伊苦劝我受兵会细了。你答应受？我不答应，但不过，我感觉伊的话确实真有道理。哦，莫非伊了你一命，你为着要感恩，所以才有这种观念性？当然，你。从自出征以来，我所注重的就是谨慎、grund己，但是绝不轻敌，也绝对袂答应半途收兵离会。当然，别个讲，公主，我虽然是你的副元帅，但是我毕竟是你的同兄，是龙主的弟弟。假使我若违反你的军令，
我也绝对袂答应半途收兵离会。今后由我来上阵对抗东军就用。倒下！但你得要教，无适合出兵。只要有信心，就是九秋寒霜，三东并选，这有算什么？我若有破局门关，我绝对袂收兵倒转去西凉。有传你精神啊，三妹。小姐，你哪会来这？啊，对丽莎吼，伊讲啥物？你破病啦，啊，毋少夫人甲大小姐特地来看你的呢。你讲实在足够。不错，你的病也袂轻。丽莎甲阮讲，这嘛是应该。三妹，天气这么啊寒冷。你人身体又搁遐尔啊虚弱，若无好好照顾，你要哪有法度通我支持？小姐，你看人夫人哦，甲大小姐，知影即落天气这么冷，特地吼，甲你穿足侪寒天人要穿的衫裤，要来互你穿呢。谢你疼惜之心，这物件我袂用个收，请母亲你带回相母。这是为。这是为什么？母亲。主将端庄，不如将无全的志气，早表明。
错，你实在太倔强，你不可丧失志气，恰使如你不然。这个物件，求母亲甲大姐，恁搁早倒转去。夫人啊，夫人啊，我这药啊拢买回来啊。药啊，无错，这是补药，讲囡仔咧，你若无食补，要哪会用的？母亲，三小姐，人这补药吼，是夫人摕伊家己的私家钱叫我去买的呢，也毋是用上好的斤两啊。对啦，对啊，夫人的好意你著甲收起来。多谢母亲。大姐，这有敢有写批倒转来？唔知即摆前方的前方到底是安怎样？四前方，四前方，是什么代志？恁来这么欢喜？今仔日我接到家书，前方你请看。原来是大嫂生下恁儿，那安尼真恭喜！多谢四先生，我阁是头一摆做老爸，才想要倒来去看我的囝，先做什么款？哈哈哈！张长坤，啊你何必这么只着急呢？万兵一面，这刻就办事协调，甲你的囝、甲你的某，就会当团圆咯。安尼就好。啊，四前坤，5夜已过，应该轮到我来出营了。安尼也好，要无我来去南山，也来去巡视一转，才互你看。好，请。请。